欢迎来到健康养成记，我是 Amber。甜美般的睡脸竟发出恐龙般的呼声，这是女星陈乔恩的先生对她的形容词。打呼足不仅是会让同寝的亲密伙伴感到困扰，而且严重的话呢，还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为什么会打呼呢？简单来说，就是在睡眠状态的时候，舌头跟软腭的肌肉放松，往后坠，让上颚喉咙的这个空间，或者是悬雍垂跟后咽喉壁的这个空间呢，把它变得比较狭窄了。然后，如果当空气快速的进出的时候呢，就会引起打鼾。但是在牙医、胸腔科以及耳鼻喉科的医生眼中呢，却各自有不同的解决方法。牙医呢，它主要是用牙套的方式将舌头的下颚往前拉，避免堵住在通气道。所以呢，我们在网络上面，我们也会看到有很多卖止鼾牙套这样子的产品。如果是胸腔科的话呢，他认为可以强迫将阻塞的呼吸道打开，所以呢，会建议购买一个非常厉害的机器，叫做正压式呼吸器。这个东西非常的贵，而且其实我一直很怀疑睡觉戴这个东西能睡吗？简单一点的话呢，可能就是在我们网络上看到的这个鼻子的止鼾夹，或者是说止鼾器这样子的东西。那如果是耳鼻喉科的话呢，它更厉害了，它就会将部分的软腭、悬雍垂，甚至是两侧的扁条线切除，来处理打呼的问题。那是不是经过手术之后，把这个扁条线割掉了以后，咽喉的空间只要弄大一点，就可以一劳永逸了呢？其实呢，我有一个朋友，她的老公就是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当然他的打鼾声也是非常非常恐怖的。所以呢，后来呢，在医生检查之后呢，他去动了扁条线的手术，但是没有想到，听说一段时间之后呢，又是鼾声大起。那在这里呢，耳鼻喉科医师曾宏正医生他曾经有说过，悬雍垂如果被割掉的话呢，其实它很容易造成吞咽食物上面会容易有逆流到鼻咽部这样子的一个问题。而且其实扁条线呢是人体免疫的一个重要的防卫线，当这条防卫线没有的时候，一旦感染了病毒，其实后果是不堪设想的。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止鼾方法，像是我们调整睡觉的姿势，有人说只要侧睡就比较不会打鼾，所以有止鼾枕这样子的东西。但是我看到网络上有一个物理治疗师，他说呢，止鼾枕虽然是有这个帮助，但是长久使用的时候呢，脖子是容易僵硬跟酸痛的。那我也在网络上看到有人在实测，就是用了好几种不同的止鼾产品，看看哪一个效果最好。你知道结果呢？最有效的竟然是闭上嘴巴。那为什么闭上嘴巴睡觉，它就可以不会打鼾呢？它的原理到底是什么呢？它的原理就是呢，嘴巴张开睡觉的时候呢，因为口咽管腔呢，它就会变得比较细长，就容易塌陷。那第二个就是嘴巴张开的时候呢，舌头它没有办法保持在正确的位置。所谓的正确位置，就是舌头应该是顶在上颚的这个地方的。但是因为你张开嘴巴睡觉的时候，舌头它就没有办法是在这个正确位置，它就会往后倒，造成这个舌头啊跟悬雍垂跟后边的这个咽喉壁的空间就会变窄。那第三个原因就是，如果我们一般用鼻子呼吸的话呢，其实呼的空气量跟用嘴巴来呼吸的空气量是有很大差别的。嘴巴的呼吸量远远会比鼻子的呼吸量还要来得大，所以这也是大量的空气进出了以后，它造成的快速流动，所以引发打鼾这样子的事情发生。所以呢，网络上会有一些止鼾的胶带，让你闭嘴，甚至是有止鼾的头套，把整个头跟你的嘴巴呢，就是把它闭起来。那发现，好像真的是有一点点用哦。但是，是不是真的它是一个治本的方法呢？会不会有可能，其实问题并不是在鼻腔跟口腔中间，而是在其他地方呢？如果你也有这样子相同的困扰的话呢，千万不要错过这集。欢迎吴明珠医师，吴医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
我们知道打呼啊，有像牙科或者胸腔科或者是耳鼻喉科都会认为说他们有不同的原因造成打呼。那在中医上面，除了先天性的一些就是鼻腔啊或口腔上面的结构上面有问题以外，那中医认为是哪些类型的人是比较容易打呼的呢？那通常我们觉得它这个打呼的时候，因为它应用到我们的鼻腔，然后应用到口腔，然后还会有这个胸腔，因为它会产生一个共鸣嘛。是，当它气不通的时候，或者是在某一个地方这个管道太窄的时候，就会出现一个什么打呼啦，甚至会就那声音很长。对，有些人就是天生很小的时候生出来，你会发现这小孩会打呼那可能在这个鼻腔或者是说口腔这个通道上有问题，然后这先天的。那还有一些人是年轻的时候一点声音都没有，对，这个也是。对，可是到了呢，生完小孩了比较累，要带小孩要上班比较累，就发现这个小朋友来 complain 就说妈妈这个睡觉是不是声音好大哦？对，那或者是你的另外一半就是说你现在会打呼你呼了会睡不着，现在会。对，那像这个都是表示说就是属于那种痰湿体质，也就是太操劳太累了以后，我们气不畅，元气不足，好的没进来，坏的还是在身体里面在那流动，所以这个部分就是我们一般说的比较偏向痰湿。那为什么痰会湿会进来？因为在中医里面，这个脾胃的气呢，它会被整合，所以有些湿气要经由大便啊、流汗啊出去。可是当我们太累的时候，我们身体其实它管不到这个部分，它就会就是 let it go 了，就是让它在那子。那以后时间久了以后，就形成我们身体一种痰湿体质。那痰湿体质的先天就是因为它气虚的，哪里气虚呢？脾胃的气比较虚，脾胃的那个功能的那个推动那个好的气的流动的那个状况降低。太劳累了昨天呢工作好忙所以这个部分跟我们的疲劳有关系，就或者是呢先天上面的这个我们说肾气不足，年纪大的时候它有一个肾气的不足，所以更年期之后有些人呢荷尔蒙开始不足的时候，你会发现不仅容易发胖，也很容易就会出现我们刚刚说的这种打呼的现象。医师听你这样讲，我就有一点点明白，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呢，他的先生是有点胖，所以呢，他不但是打呼很大声，然后甚至有一点点呼吸中止的这个状况，所以后来医生叫他去割扁桃腺，但是他割了没多久，他又继续打呼了，所以看起来其实并不是他割不割扁桃腺的问题，其实是他的那个脾胃上面的问题。那如果说这个打呼的问题的话，中医上面是要怎么样去医治呢？那简单讲的话呢，比如说刚刚说的有痰湿的这个状况，我们就要让它祛湿啊、健脾这样。那祛湿健脾最简单的这个方法，当然就是生活作息正常一点。那尤其工作忙的，那在这个部分，他可能就会偏向在晚上吃口味这种宵夜，但是等一下吃一吃就要去睡觉了，所以这个部分的痰跟湿就会在身上一直在停留。可是还是会吃啊，我们是人啊，不是神仙啊，所以我们常常会有这样的困扰。如果有这样的情况的话，你们可能就是这样，我们来减个肥，对不对？你总是会吃到啊，你隔天你就要稍微运动一下，流点汗。除了我们的这个就是流汗啊，或者是主动运动的或者有时候没办法被动运动对。那被动运动，比如说我们可能会给它针灸啦，肥的地方针一针啦，所以我们就要给它什么，再做一点运动之外，可能食物上面的调整也很重要。食物上面的调整，就是说你不要老是给他吃的什么太重口味，他可能会吃一些什么麻辣啦、锅物啦，那甚至于烧烤啦这些，那这些吃进来以后，就会造成我们身体里面容易这个产生痰湿的体质。那你会发现这些食物都有个特色，就是什么口味重，不一定是甜的，但是口味重是这种感觉，这个精神情绪会比较稳定一点。饮食要节制。对，这就很对，就是节制，你不可能就是什么都不吃，但是在吃的时候，你可能就要所以做一个平衡是重要的。还有没有什么就是食疗或者是茶饮可以介绍给我们，就是拿来做祛湿健脾的呢？其实从根本做起，其实是要做一个肌力的训练啊，运动啊，肌力的训练。肌力，肌力，这跟我们的这个口腔这个有什么关系啊？这个会练到里面吗？会啊，因为你这边不是我们那个胸锁乳突肌吗？然后这边又有我们的这个胸大肌这些的然后旁边后面这些都有肌肉，所以当我们在这个训练这个肌肉的时候，它其实就是一个什么？像我们有时候那个拔罐啊，用下去里面很多水，那这些就表示我们的肌肉其实是处在一个什么疲劳的一个状态。所以呢，那当我们在运动的时候流汗，这个身体的水分做一个代
代谢。当然了，这个水分跟湿还是有点不一样。比如说我们吃进来的这些重口味的，它其实是一种湿，对，那可能呢就是我们的代谢不良引起的，就好像你那个脏东西一直在身上。代谢不出去就会发霉，所以当你在运动的时候，它其实那个温度会上升，你就会发现，当我们运动到心跳到140，哇，那个脸是红的，然后皮肤就开始毛孔就张开，就开始流汗，所以它也是一个祛湿的方式。湿气跑出去以后，我们要还喝好的水。那祛湿的东西，比如说我们常常会介绍大家吃那个什么四神呐、薏仁呐、芡实啊，那这个它可以有祛湿。健脾就还有什么补肾气的效果，所以在整个那个四神汤里面，或者是四君子汤里面，它只是对这个部分的健脾祛湿的效果还不错。甚至我们中医师就会叫你说，可能在什么足三里啦、三阴交了这些健脾祛湿的穴位呢，做一些按压，然后或者是说有的病人就我很不会压你干脆给我针好了，我们就一针下去，他就会发现针完以后要跟你讲。我回去以后啊，我觉得我下半身整个轻很多，因为水肿排掉了。对，除非你是先天的这个管腔有问题，不管是戳下鼻子啊、戳下咽喉的这些有问题，不然的话呢，它的大致上呢，它其实跟我们的肝气脾肺肾都有关系，尤其是在我们的什么脾气脾胃的这个力量够不够？好。吴医师，我想最后再问你一个问题，因为其实我们在想要解决这个打呼的问题呢，其实我们在网络上也看到很多止鼾的东西。那我只想问2个，因为呢，就有人来实测这2个东西是很有效的。一个呢，就是有一个止鼾带，就是把它绑起来，因为他们也会说，打呼是因为嘴巴睡到一半张开来，所以把它绑起来就不会打呼了。那就好像是我们身体里面它有这个气一样哈，那你把它的气呢把它盖起来，它里面的压力会不会更大？会吧？所以它完全没效，甚至有可能会从其他地方什么又把这个气喷出来，因为生命会自己找出路。当你的压力在里面，你虽然把它这个弄出来，它可能就从这个鼻子出来，甚至于可能就会，除非它鼻子就鼻塞了，不然它会那个声音还是照样出来。那第2个东西就是那种放在鼻子这边扩张这个鼻子呼吸，然后给它空气的那样子的东西，那个会有效吗？那这个就是神农见头不见尾啦。那因为它整个都是一个管道，所以你只是把这个我们说的鼻腔啊，或者是这个口腔啊，把它扩张。那其实它的原因是在后面，所以它下面是气滞啊，或者是水湿啊，它还是会呼噜呼噜的响，都没有用的。就像你刚刚说的，他觉得你这个扁桃腺肿大，影响到你的这个打呼，然后扁桃腺被剪掉开刀完了以后要继续呼，对不对？就是说它可能这个重点，所以你是白鸽了。因为扁桃腺其实它里面会有一些免疫的细胞在那里挡着，那你把它拿掉以后，它没有门了。我们曾经碰过病人，他就你知道他很可怜的，他从小就是那个扁桃腺容易发炎的，然后后来呢，大家这个受不了常常发炎就被拿掉了，开刀开掉了。结果他大了以后，那时候来看诊是26岁，你看他发炎发得很可怕，是没有扁桃就直接肿到那咽喉，咽喉上面就脑袋瓜呢，然后好危险哦！吃抗生素也没效啊，所以说可能就是要对症。好，那今天非常谢谢吴医师，至少大家改了一个很大的观念，就是打呼我们不是从鼻子跟这个咽喉去找，可能先从你的脾胃开始找。好，那我们今天非常谢谢吴医师的介绍，谢谢您，谢谢。今天的健康笔记呢，要针对吴医师所提到的解决打呼的根本方法，就是运动，来跟大家做介绍。那我们在今天的采访里面，我们有提到运动它其实有2个目的。第一个目的呢，就是增加代谢跟排湿。所以在这个部分呢，其实要做的就是所谓的心肺运动，也就是有氧运动。那根据美国运动指南的话呢，它会建议至少1周要有5天150分钟的中等强度的有氧运动。所谓的中等强度呢，就是你在慢跑机上面慢跑的时候呢，你还可以轻松的跟别人说话。其实现在人是非常忙碌的，1周里面可能你要抽出个5天是比较困难的。所以在这边我们会建议，就是说至少1周我们可以抽出3天做20分钟的运动。但是要麻烦大家的是，这个速度呢，绝对不是像散步的速度，而是要让你能够微微出汗的程度，这样才能够达到排湿跟增加代谢的效果。所以如果你在外面走路是属于走路速度比较慢的人呢，那我就会建议你不如到健身房用跑步机，因为呢跑步机它会设定那个速度，这样子的话你的速度就不会变慢了。
第二个呢，要教大家的是锻炼肌肉的方法。如果你觉得今天吴医师教的这个中医调整体质，它是需要一段时间的，但是你必须要现在立刻马上解决这个问题。闭上嘴巴可能是一个最好的方法，至少我们看到网络上面，闭嘴确实是可以快速解决这样子的问题的方法。那所以接下来呢，我就针对这个方法应该怎么做来教大家。第一个就是闭嘴。好，这个呢，我觉得它其实是需要一点毅力的控制的。举个例子来讲，小时候呢，我妈妈常常会叮咛我说，嘴巴不要张开，不然的话看起来会很笨。所以呢，我常常会有意识的告诉自己要把嘴巴闭起来，不管是在正常白天的时候，或者是睡觉的时候，甚至是有时候我们坐在车上这样子睡，有时候你会没有意识的时候，你嘴巴会张开，但是呢，我都会尽量去控制自己，就是说嘴巴一定要闭上。那第二个呢，我要教大家的就是一个舌头的运动。那这边有几种方式。第一个方式呢，就是啊一呜的练习。那每一个动作呢，就是我们让它停留5到10秒钟。这个在练你的什么呢？就是你的嘴唇，因为有时候嘴巴容易张开呢，其实是你的嘴唇不够有力。第二个呢，要教大家练的真的是舌头的运动了。这个舌头的运动呢，它有8个位置，8个位置是：第一个舌头往前伸，第二个舌头往右上伸，然后再往前伸，第4个动作往左上伸，第5个往前伸，第6个往下伸，第7个往前伸，然后再来就是往上面伸，去练你舌头的力量就对了。第3个呢，舌头的运动呢，它是刷你的牙龈，但是呢，你的嘴巴是闭起来，要尽量让舌头的每一个位置都碰到这个牙龈的每一个地方，所以你刷一圈的时候呢，大概是10秒钟。然后你可以正刷，也可以反刷。那一次的话就是刷5圈。那以上的这几个方法呢，就是希望可以帮助大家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呢，旁边睡觉的人不要觉得太痛苦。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咯，拜拜。